Hi, how are you? Okay, how are you? Fine. That's good. Hey, 那个大会报告。 The tree was covering it. So you can tell them to not forget anything, and also they don't have to worry about the trash. I will take care of the trash after. So and yeah, it was nice meeting them, and if there was something wrong, so please forgive me. So and I hope you will have a nice the rest of the tree. I do need. That's the best wishes. I have some. 好来，各位贵宾好，我们回到车上之后，现在一小段，我们要往菲尔跟机场前进的。 司机先生要我跟大家说对不起，昨天让大家热到了啊！我说没有关系啊，那个那OK啦，因为其实他反应很快，调整得很好，然后后来也不会了。我说那个没有关系，因为有时候是电，因为我们那时候不是翻个山，外在环境突然降太多，可能电脑也跑去很冷的地方了，他在调整，所以就突然变暖气。来，左手边贝尔跟火车站，看起来也还好啊。 古朴啦，古朴啦，因为它是个材质，用这种石头才是古朴。好，来，我们吃过午餐了，至少不饿了。我们等一下坐那个挪威人航空，记得挪威人航空上面有什么东西是不用钱的？训练肌肉有。WiFi， 好 WiFi， WiFi 是它有一个小 WiFi， 好像十几Mbps，还是几分钟可以用一下啊、哦。那你不用也没关系啦，啊，记得哦，那个 WiFi 如果按一按跳出来页面叫你输入信用卡号码，就不要理它了，就跳走就好了，就不要用啊、哦，就不要。你要钱输入，你输入就是扣钱了，就另外买，因为他可能给你十分钟还几分钟体验一下，啊，有人要继续要收 email， 他就买了啦，对不对啊？哦 那你那个输入卡号就是要买 WiFi， 啊，其他的水啊那些东西饮料，在挪威的航空上面应该是要另外付费的。OK，
好，今天搭乘。那我们的水可以带上去吗？当然是，应该是不能过安检哦。啊，我等一下可以再帮你确认问一下下啦，但是就像我今天早上说的，大部分的机场这个技术出来了一阵子，但因为你知道机场的东西要更新啊，它那个要换就一次一起换，而且它不是说换先换一台换两台，它那个要做批次的，要安排，它系统不一定更新那么快。那赫尔辛基是说水不用倒了，但是基本上大部分，我说大部分是99%的欧洲的机场，你的水还是不可以带进去的啦。就是不能过安检。你到机场，比如说你不用紧张啊，因为跟前几天一样啊，我们到机场的时候，我们还要去托运啊，我们还要去按电脑，还要去在那边按电脑按半天啊。那个时候你按完之后，可能想喝口水，你都可以再喝，哦，再喝。然后菲尔跟机场有没有饮水机？等一下进去才知道了。这个，因为我疫情结束之后到现在还没有从贝尔根飞过，我们之前的话一般13天的团不会坐这段飞机，我们后面全部都拿车了，所以我才说我们这段在挪威已经算坐的比较少了。航班 DY968 BGO 就是贝尔根的代号了，这个简单了解一下就好了。飞到 CPH Copenhagen CPH 3:20出发，4:40降落，两个城市没有时差。飞行时表定飞行时间是1小时20分钟，休息的高啊，所以其实说真的，上去才想说啊，来打个盹好了，最近差不多降落了，大概是这样看，1小时很快啊，飞过去很快啊。那等一下机场一样，我们进去之后先找到个空地。要整理行李的，要放东西，你刚刚买外套啊，要放你买的保健品啊，保健品回去不要供在那个桌子上供2年哦，不要、哦、买了就要吃。好、哦，另外小马，你有没有好啦，你有吃吗？没有，放床头下，那当然不好了，又不是买回去幸运福，买了就会变成很健康的。哦，它是标准剂量，早一颗晚一颗啦。那、啊、记得哦，吃完早餐晚餐再吃哦，不要空腹吃哦。那个空腹吃你会全部排出来，吃了等于没有吃，因为它脂溶性、啊。如果是海豹油，啊，如果你买其他像什么蓝莓啊那些东西的话，那还好，不过就是一起吃啦，啊，一起吃 ，OK， 就这样啦。啊，如果说啊，可是我早上不能吃这个，这个是荤的，早上不能吃，那你就中午午餐，然后晚餐。一天最多2颗啦，因为它这个高剂量的呢，你一天那我吃2倍，我一天吃4颗是加倍效果。你超过它是高剂量，所以你在超高剂量，那没有比较厉害啦，多过犹不及啦，反而是你持之以恒吃，然后，哎，吃这个不是说你早上吃这个之后，你中餐就可以吃空吧？不像那样，你不要。你要说吃了完之后，你想说百毒不侵的，就吃空吧啦，什么水煮牛啊都来。这样也是不行哦，没有，这个是一个生活的习惯，它是一个 system， 是一个系统啊。你今天要做这件事，代表说你在控制，你要配合运动，你饮食方面也要配合。啊、我之前为了快速瘦下来，吃一些减肥药啊，后来不用吃了。我减肥药那不是吃拉肚子，还是吃拉肚子算了，它是把那个油会排出来的，但是那个麻烦，我都要包尿布才可以上门出门啊。因为它会油会跑出来，那就让你不能吸收啊。这个不会，这个是说帮你去清那个血管里面的东西啊，让你的代谢比较顺畅。因为我以前比较不会注重这个，然后自从疫情之后，然后这几年下来发现眼角皱纹越来越多之后，我开始也会注重这个养生啊。啊，其实身体靠保养的，就跟车子一样，好好保养，好好修，可以开很久啊。好，不管，所以这个带回去啊，等一下那个它都包装好了，就丢到行李箱里面去，一个角落给它放着。OK， 好，那我们这一段我是不太怕超重啦，但是记得哦，去冰岛进出，请记得，好，请记得，好。那北欧这边退税是比较简单，它现在好像都已经进去里面才丢了，才丢单子了，哦，所以在外面等一下大家在扫码的时候，在绑条子的时候。我去确认一下外面有没有地方可以投递，如果没有的话就是入关。好，我们刚刚有看到退税，大部分你去买什么外套啦，或是你买的海报有退到的，那个是一个公司叫 Planning P 开头
所以它都 PP 开头的，那个要在特定的柜台丢，要么就是一个叫 North 的书局，或是一个特定的邮筒，那个都不要封，因为它还没有盖章。他们这边是这样，他请一个人一直坐在那边，太浪费时间，太浪费人力了。他都是单子丢进去，他们去把它收集起来，再盖一盖退掉，所以那个信封都不要封，你就把单子确认好放在信封里面就好了。然后你的图案，我刚刚有看到一张两张，我跟你说这个是不一样的，我把它分，把你的单子分两边，说这个是不一样的，我说这个是钻石的，钻石的是另外的柜台，那个是全欧洲最大的特许钻石，叫做 Global Blue， 这个你在意大利跟巴黎很常看到这个东西。好，那他们不一定跟哪一家公退休公司配合，不管，那是商家的事情。反正基本上主要这两间在机场都可以退，应该可以退啊。这边如果真的没有丢到来，因为诸如很多关系没有丢到，那就到丹麦再看能不能补了。但是今天可以处理的话，我们就先看能不能处理掉啊。他这边的话，应该去他的一些地方投递，或者是有一些店会代收，这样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我们先不急，等一下我们先到机场之后。跟我们前几次的操作方法基本上先这样子，我们先找个空地，你要放东西，你要拿衣服什么，我们先五分钟整理一下放一下，然后不要操纵太多就好了。然后呢，我去确认一下他是用电脑自助，还是可以走柜台人工帮忙托运。我猜99%应该是电脑了，就自己刷了，那没关系。然后呢，我们就跟之前一样，一个一个来。那我跟大家讲，刷这个灯，因为每一个机场还有它那个系统是不太一样，流程可能会不太一样啊，但是大同小异啊，大同小异。像这种啊，以后如果你自己来玩，或是以后出来到欧洲也是遇到一样状况，这种机器你上去，你第一个先做什么？你先看能不能按中文啊？它有现在有的有中文，因为像那天赫尔辛基就有中文界面啊，每个机场不一样，先看有没有中文。如果你英文不是很熟的话，你看有没有中文。其实后面你跟着指示做都差不多，当机证，然后有时那个行李条，它现在都把跟那个行李收据做在一起了。行李收据你撕下来，你可以贴在登机证的背后，不要贴在护照那页哦。现在护照套可以外面贴在那个登机证后面可以，但是不要贴在护照那页啊。然后你的行李条要绑，一般来说我们是绑侧边，不要绑顶端。我们一般来说习惯上绑侧边啊、哦。那绑漂亮一点点，如果你不是很有把握，你怕绑了之后绑不漂亮，哦，那个条子皱皱的，你怕行李又没有跟上来，那你等我啦，我帮你绑可以啦，那个很快，那个不用20秒，那个是还好啦。但是一样哦，你可能一个人拿了2本或3本护照，甚至以上。你在刷那个的时候，一本一本刷，一本刷完了之后，拿到条子了，拿到登机证了，夹在一起，再开下一本，才不会全部揽这会。到时候光厘清那个是谁的条子、谁的登机证，都要搞很久了。尤其家人或是你的名字很相近的话，你要注意啊，你要注意，不要混到了，不要混到了。直飞的应该行李直过去应该还好啦，我昨天又在想行李应该还好啦，好吧，好啦。而且我们在哥本哈根待两晚，我不要紧张，不要自己吓自己，不要自己吓自己啊。OK， 所以就这样子啊。如果托运这个东西，我们这几天已经做好几次了，以后这个行程完回去，每个人都是托运达人。我记得我在北欧的记录应该是那一团那路段应该是11段。飞11次，我就记得大概1-2天就要坐飞机，2天，然后大飞机、小飞机都有坐过，很特殊的。那个有时候去北边比较遇到，这团还可以啊。慢慢的，我们现在行程走到中段了，所以就是准备要来离开挪威了。你看，我们要离开就开始下雨了。我们刚刚一直到吃饭都没什么雨，你看现在这边在飘雨了。所以你看我们这个时间抓的也算不错，有时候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刚好。好，所以托大家的福啦，托大家的福。今天在贝尔根市区很棒啊，天气很棒。OK， 那我顺便转述一下，因为我们后面是继续我们的旅程啊。不过如同我们说的，我们今天要跟我们在挪威这个好朋友司机先生说拜拜啦。他要准备送到机场之后，任务就结束啦。我们。
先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谢谢，谢谢，好，谢谢他哈。哦，当然各位的心意，我有多加一些给他了，我有多加一些给他，因为说真的，司机可以帮上忙的话，真的行程会顺利很多哈。那他也跟我们说，第一个他祝大家身体健康。猜不到我讲什么，反正他就说谢谢就好。好，是的，我是如实转达。好，那也祝我们，他知道我们还没有结束啊，我们后面还有后面的行程，他也祝我们后面的行程这个玩得愉快，玩得妥当啊，谢谢他。好，不过他也很好，他提醒我们哦，我现在是祝你们顺利，但是等一下离开之后他是没有再回来的，所以请你不要东西不要落车上啊，等一下他把我手机设拒绝来电，我跟你讲。好，我们下车之前。开玩笑的，我们下车之前，请你把这个所有的东西，还有我们今天有用到导览机，对不对？啊，导览机等一下在机场用到几率比较低了啦，但是这个你就收好。啊，我告诉你们，后面可以钱哦，啊，对不对？这个钱，因为我们后面可能还会用到，哦，啊，还会用到。我们接下来明天丹麦还会用到，一定会用到。啊，丹麦还会用到，因为我们有路内的参观。那冰岛用导览机的几率比较低了。看山看水，哦，那个还好，那个就收着。但是明天还会用到，所以这个机器大家还先拿着，啊，还先收着。我后面一点再看，因为到巴黎都还会用，啊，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明天用到，今天收一下。这台车子，昨天我有请大家先简单整理了一下下，不过哈，也许今天有拿东西上，或是你有买东西，等一下没关系，下车的时候你都带着。都直接带下去 ，OK， 做一次把它处理掉了，慢慢来不及，但是就是不要拉东西在车上就是了 ，OK， 不然再等下次来哦。那我们下次，因为挪威，我们现在已经八月中了啦，挪威的季节快要过了，所以要后面如果真的拉什么东西在北欧这边，尤其是挪威、冰岛、丹麦这些地方，如果拉在这边的话，可能最快要等今年冬天了。可是我们冬天的不会来北欧。不会来这里，很少，很少会来北仑本，因为我们是因为峡湾出来到这里刚好，不然或是要进峡湾会从北仑本，但是如果是冬天的船比较不会来北仑本，所以不要留东西在这边。说时迟那时快，已经到机场连外道路了，看到飞机的标志，所以再看一下下啦。我觉得挪威是不错的地方，这边的人非常的友善，因为他不需要跟你争啊。他不需要跟你争啊，哦，为什么？你说我想把这边的人都很好的，好像都很 nice 的，吃得好，穿得好，然后社会福利也好，生活顺遂，他就不需要去跟你计较很多。所以我觉得北欧的人，他就你看，像今天早上，我本来其实我在等刷票的时候，也想说要不要换个时间上山，我本来想换个时间上，啊，但是你说啊，他看到我们人多，不然我开个加班车给你，哎，谢谢他。这样时间安排上也很舒服啊。其实他们人是蛮好的，挪威人是蛮好的。那丹麦人也不错，但是丹麦人比较对于数字比较看重一点，丹麦人算钱算比较轻。啊，冰岛人就语速不正，到冰岛就知道了。好来哈，所以体验一下挪威这边的文化，山山水水。啊，就像我说的，其实我都跟我团员，我都是这样讲。如果你喜欢挪威的环境，你觉得这边真的太漂亮了，那当然欢迎你有机会再回来。其实它有很多，因为挪威这个地方真的是宝库，我很喜欢这个国家。啊，但是时间不够啊，时间不够啊，没有办法每个地方都去啊。其实这个挪威这个国家最好是趁有体力的时候，可以多走多动，或是你可以忍受坐长途车，因为就算。你是旅游团也好，自己开车更累啊，自己更累。这个地方是值得探索的啦，可是就是要有体力，要有一点时间，我还要有一些体力啊。但是这个的确是很漂亮的地方啊。那不过我们前两天在峡湾区啊，你看坐这个游船啊，坐火车啊，体验啊，还有去那个，我们有去好几个峡湾啊，盖伦德峡湾，还记得吗？还记得你吗？他大哥我没有去，我们是去送那什么 Sony Fuel 这个意思就是峡湾的意思 Fuel 那我们还有去杜立斯拉冰河，
冰河，但那天看我觉得今年冰河的状况不错啊，我六月来看的时候觉得蛮大一条的。我记得以前看有时候它每年都不一样嘛，它是会长大的，只是说它是这样子哦，它今年可能往前3公尺，明年可能退后5公尺，然后明年再3公尺，后年再退5公尺，然后这样长期追踪10年、20年、50年，大趋势它就一直往后退。哦，每年每年看不一定，有可能会有增，有可能，但是大趋势它就是退，哦，就这样子。冰岛也是这样的状况。哦，所以这个接下来我们去到冰岛，我们有一些机会可能相对近啊。那你说要摸到可能不一定，但是相对近，你可以用一个比较近距离的角度看到一些特殊的山水风光。以前我都会说，如果觉得喜欢的话，下次再来。我现在觉得下次来的话，搞不好有一些东西不一定在，因为环境变化的很快。因为前两年像柬埔寨那边，有的时候冰况都不是很好，那个跟上面冰河的活动比较有关系，所以这东西这几年看起来好像也慢慢有一些变化了。所以这个能够说。在这样子，大家亲朋好友都找一个合适的时间，其实很难。每个人都有自己要做的事情，就算退休了也有自己要做的事情。还有每个人时间都可以，体力也 OK， 然后一起出来，真的也是不简单。所以等我们后面啊，丹麦之后冰岛，没有发现我一直跳过丹麦，想要讲冰岛。我也很喜欢冰岛，漂亮的地方，丹麦也是不错啦。不过它是那种。城市风光为主，然后我们出来这个行程，大家主要70%-80%主要是看大自然，然后那个后面在冰岛，因为我们要离开挪威了，有的人会觉得感伤哦，这个很漂亮的山山水水，虽然说我们后面这一两天这个水汽比较重一点点，在当下你可以说啊有云哦，云遮住了，可是你会去看照片，那也是一个风景啊，回想一下我们在峡湾区哦，在。挪威这边山上海边的感觉，其实也是个风景啊，对不对？他都体验过，那没关系。这个行程里面我们还有其他的机会，后面还有时间，有机会去体验到大自然，那是 OK 的，好 OK 的，好好的感受，好好的感受。但是要把身体顾好哦。这个我觉得大家还保养的还不错啦。这几天其实你会发现，他们这边哦是没有流行在煮热水啊，可是其实因为他们这边生活环境的关系。去哪里？很多地方，我不敢说每个地方，因为有的它是要卖的啊。很多地方它是会提供给你一些热饮之类的，因为他也知道这边外面天气比较凉，进来有的人招待来客人喝个热的，可能愿意他们愿意这样子吧。这个到巴黎就没有了，我是看到机器可以自己装啊。巴黎人就会，巴黎人比较讨厌啊，但是在北欧这边的环境比较这样子啊，所以其实这个一路下来，我看大家水分补充的也都算蛮够的。算蛮不错的，因为常常在欧洲喝不习惯水龙头水，那真的也蛮辛苦。在这边你要买矿泉水当然是可以，可是矿泉水很贵，买矿泉水没意思。重点是水龙头水比矿泉水还干净，还新鲜，还好喝。那为什么要喝矿泉水？干嘛喝水龙头的？挪威水真的太好喝了。丹麦水质也很好了。其实这几个国家啊，你会发现生活过得好，赚了多少钱是其次啊。就像我说的，生活平均的这个生活水平，从最基本的用水、喝水这件事情，他都帮你处理得很好了。台湾也在努力啦，推那个这个饮生水，不过我们还在基础建设，我们还在加把劲啊。好，不管他了，我们。在打包乌鸦肉回去吃啊，再装个乌鸦，然后让我飞回去吧。哎，为什么这个乌鸦？机场附近应该不要有这种鸟才对。我不管。好，来，我们贝尔根机场到了啊。太好了，到了。好，大家好，麻烦大家。departure 城进去拿到行李，你不用在外面等，你先进去航站里面等我们一下，我们就找个地方来整理一下我们行李，准备来托运了哈。Thank you, my friend. Yeah, thank you too. Maybe we meet again. I hope so. Maybe in Poland. Yeah, I would like to. 等我一下。
在里面等好不好？
Kierownik, śpi? Halo, kierownik? No? Idzie płatko, gładko, idę. Ja już skończyłem dzisiaj, jadę teraz na Bira. To ci zadzwonię, powiesz mi co brać, czego nie brać. No? Cały autobus możemy wziąć. Calutki, mamy ty... No? Nie, no to ja będę tutaj w łączności z tobą, w razie czego. Dobrze, dobrze, ja już wiesz, bo teraz na lotnisku, zawiozłem ludzi na lotnisku. No. Ale poczekaj, śpisz jeszcze, czy już... Co? Dobra, czekaj, no, zadzwonię do ciebie za chwilę, bo ja tam podjadę auto, no. Dobrze, to nie dzwonić do ciebie. Dobra, dobra, ja tam będę dosłownie za, no. Załączę wideo, to będziesz oglądał produkty. No, ja będę już za 5 minut, o już wjeżdżam na rondo i jadę pod górkę. Tu już jestem praktycznie na miejscu. No. Nie, ja tam nie wjeżdżam autobusem na plac. Wiesz, ja go zostawiam koło tej betoniarni. Tutaj stawiam go. Tam jest takie miejsce. Nie wiesz. Nie, co ty, to by był przypał. Nie, kiedyś chyba wziąłem ze 2 czy 3 telewizory, ale nie wiem, czy ja wjeżdżałem tam, czy po prostu nosiłem tylko tej... O, ile samochodów stoi, ty! Tutaj customerów jest dużo. Customerów. Muszą być, bo są i przywiezni, i odjezdni. Zobaczymy, może coś... Może Yamaha będzie, bębenki? Byśmy znów sprzedali? No. Nie? Kurde ty, ale tu jest trochę... No, przypał jest, bo nie wiem, czy ja postawię tego dziada. Ale może go jakoś tu postawię, bo cholera... Jest to tu jakaś beton... Dobra, tu postawię koło tego, bo nie mogę zastawić... A nie, czekaj, postawię sobie, dobra. Tu jest takie małe miejsce, może nikt mnie nie przegoni, nie wkurzą się. Bo wiesz, tutaj te betoniary stoją i nie mogę im, wiesz, zastawić drogi, bo będzie przypał. No. No, byś był ze mną, to byśmy trochę, wiesz, ty masz tutaj mądrość wszechobecną, to byś ty doradził, co tu brać, co tu nie bierać. Wiesz, jak to jest. No. A tak to, wiesz, ja sam decyduję, ale nic, będziemy na łączności telewizyjnej. Tak, no właśnie takie jakieś pierdółki, które nawet i, wiesz, czasami za małe pierdółki można fajne pieniądze wziąć. Tylko trzeba po prostu wiedzieć, nie? Kiedyś srebrne łyżki stąd wziąłem, jeszcze ich nie sprzedałem, nawet nie wiem, gdzie ja je mam teraz. Muszę je poszukać. To widzisz, czasami człowiek coś weźmie gdzieś chyba w domu w Polsce, ale nie. Trzeba szukać. O. Dobra, pani, stanąłem sobie w takim miejscu, chyba nikt mnie nie... Nikt się nie wkurzy na mnie. Zobaczymy. Polecę tam. I tam. Już, wezmę sobie telefon i powerbanka muszę wziąć, bo ten dziad normalnie się wyłącza po chwili. No. To taki dziad.